为了证明男人都是大猪蹄子，全球8大财团打造了一个男性测试节目，并重金邀请各种类型的极品美女参与测试，让他们去街头诱惑男人前往酒店开房。但只要对方真的去了酒店，那么等待他们的就不仅仅是节目组安排的彪形大汉，甚至还会通过直播上演一场全球性的社死现场。而此时碌碌无为的我正坐在大排档吃宵夜，忽然一个肤白貌美、大长腿的少女走上前来搭讪，顿时让直播间的观众炸开了锅。节目组怎么搞的？这种年轻人哪抵抗得了校花的诱惑？就是来个富二代，他也扛不住啊！男观众们都有些唏嘘，但看到这一幕的女观众就完全不一样。得知测试的路人男是这副模样，他们都高兴得要死。呵呵，这不是抬手就赢。不过如烟姐一定要小心啊，这小子全身都是地摊货，一看就是个屌丝，回头别再对你动手动脚。集美说的对，男人都是大猪蹄子，我已经能想象到男人们集体破防的场景了。就这样，节目才刚刚开始，两边骂战就已经进行到了白热化阶段，而我对此浑然不知，还在皱眉打量着眼前穿着清凉的少女。柳如烟见状得意的一撩头发，不好意思啊，小哥哥，打扰你一下，刚才我和朋友玩游戏输了，你能不能帮我吹一瓶酒啊？只要你肯帮我，之后你可以给我提一个小要求，不管什么我都满足你。围观群众纷纷感慨起了我的厌恶，却不知我对这种送上门的烂桃花一向是敬谢不敏。刚想要开口拒绝，脑海中突然传来了一道机械的声音：低音场景触发成功，恭喜宿主觉醒神级选择系统。哈哈，哥就知道精灵不是池中物，属于哥的机缘终于来了。面对当前场景，请宿主做出选择，选择1答应下来，宿主将会获得大气猥琐男称号；选择2拒绝对方并将其臭骂一顿，宿主将会获得起步100万奖励。温馨提示：系统将会根据实际情况评分，评分越高获得额外奖励几率越大哦。哈哈，怎么选择这还用说吗？小哥哥帮帮我嘛，你不会拒绝我的对吧？柳如烟夹着嗓子撒娇般蹭到我身边，还特地挤了挤事业线，我简直呵呵了。不好意思啊，我不会喝酒，你找别人吧。什么？我居然被一个臭屌丝给拒绝了？柳如烟大脑一片空白。这档节目说是以测试人性为卖点，但是记忆上每次都是专门去找那些一看就是屌丝的奇葩男进行采访，因为在现代社会，制造男女矛盾才是大卖点，也因此他还找上了正在吃路边摊的我。可没想到我居然拒绝了，观众们更是疯狂刷屏。这人居然敢拒绝我们女神如烟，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什么样子。你们不懂了吧？这个叫欲擒故纵，赌一把这男的肯定要开始装逼了。如烟姐加油！柳如烟见状努力出一抹无辜的微笑。小哥哥，你不正在喝酒吗？难道你是故意这样说的？因为长相甜美，身材火辣，柳如烟自以为没有男人不吃这一套，谁料我闻言却直接将手里的2瓶啤酒扔进了旁边的垃圾桶里，甚至扔完之后还朝着他做了个耸肩的动作，因为潜意识告诉我，这娘们可不是什么好人。喂，你这人还是男人吗？我万一在这里被人灌了酒，受欺负了怎么办？在这个社会里，我可是弱势群体，你就不觉得我可怜无助吗？我听完这话之后直接笑了出来。你玩游戏输了跟我有什么关系？而且你算什么弱势群体啊？少在这里道德绑架哥！本来刚才系统提示说要臭骂这个女人一顿，我心里还有些犹豫的，现在一看她脑子都有泡了，我还忍个嘚儿。你应该最多18、19岁吧？这都几点了，跑到这儿来喝酒还穿得这么暴露，生怕别人看不见你似的。我不答应你是可怜你的父母，生了个不孝女，还替你们学校可悲，招了你这么个学生。柳如烟直接被我骂懵了，在她眼中，像我这种人能被她看一眼都是恩赐，如今我简直就是倒反天罡。不是我怎么就不孝就可悲了？你把话说清楚。你爸妈养你这么大有多不容易？他们辛苦挣的钱是让你好好读书的，不是让你拿着他们的钱跑到这种地方来跟同学喝酒的，还穿得这么暴露。你有没有考虑过万一出事了，你下半辈子怎么办？你父母怎么办？柳如烟被我说的脸色一阵红一阵白，吃瓜群众却是一阵叫好，搞得他无地自容，内心疯狂问候我的祖宗18代，却没想到我根本没有停下来的意思。你们学校不知道花了多少资源培养你们这些学生，可你不好好读书，偏偏要跑到这种地方来花天酒地，难道你们学校还能因此为你感到骄傲吗？你此时直播间里的观众不停刷着弹幕，其中女性观众的言论尤为激烈。出门喝个酒而已，用得着这么上纲上线的吗？还指责别人的穿搭，穿衣自由好不好？大清早就亡了。见直播间的集美都支持自己，柳如烟干脆也不装了，柳眉倒竖，双手叉腰，破口大骂：醒醒吧，大清早亡了，我学习之余放松一下怎么了？按照你的逻辑来说，全天下喝酒的人都不是什么好东西了，最重要的是我们非亲非故的，你又凭什么这么说我？我都给逗笑了，要不是因为系统有奖励，我早就转身走人了。跟这种人沟通交流，简直是浪费时间。还好我们非亲非故啊！我要有你这么个不知好歹的女儿，迟早会被你气死。素质和教养这个东西，我已经不指望你有了，但能不能拜托你有点羞耻心啊？穿衣自由前提是要得体，你穿成这样来跟人家玩对瓶吹，我还以为是来卖的呢。你居然敢说我是出来卖的？老能今天不让你身败名裂，就不姓白。你别动不动就拿我父母说事，有空学习一下国外的思想，清清自己的封建思想，人家多开放啊，想穿什么就穿什么。国家就是因为有你这样的人，才拖垮了时代的进步。呵呵，其他的我就不说了，就刚才你朝着我挤胸的那个动作，
还有你这一身穿搭，你只要敢在你爸面前来一遍，我啥问题都没有。我这话说的一针见血，柳如烟瞪大眼睛，刚刚早就想好了的那些话，瞬间堵在了喉咙里，脸色也是一阵红一阵白的。就在这时，我注意到不远处有几个大学巡逻的保安警察，干脆直接起身离开了。而这一幕却让直播间里原本被我骂的熄灭的气焰，重新被点燃了。不会吧，不会吧，不会还有人没看出来他这是在欲擒故纵吧？我也觉得，不过只是为了引起别人注意的时候手段罢了。看着吧，他马上就得。靠啊，他在干什么？你好，我要举报。刚刚我在那边看到有个女的，说自己是大学生，穿的还极其暴露。领头那人神情立刻变得严肃了起来。麻烦您说一下具体是什么情况，核实情况之后，我们一定严惩不贷。就是他，校花当众邀请我去酒店开房，还说她姐妹很多，只要我愿意和她干柴烈火，她就把漂亮姐妹全部介绍给我。所有人都以为我会顺水推舟，却没想到我反手就给了她一个大逼斗，还叫来了保安将她拉走。只因我早就知道，她这么做只是为了在直播中证明男人都是大猪蹄子。想跟哥斗？呵呵，你还嫩着呢。身为一个大学生，跑到这种地方来和人家对瓶吹，说只要我帮他喝一瓶就能满足我一个要求，这种学生简直是败坏你们学校校风。柳如烟瞬间倒吸一口凉气，而直播间的男观众则是扬眉吐气。我承认刚才我的思想有些肮脏，看来这个世界上还是存在正义的人的。刚刚小仙女们一个个的不是对的很厉害吗？怎么现在不说话了？此时学校的保安们已经围了过来，柳如烟想走又走不掉，吓得不停解释，但巡逻队的人可不管这个，毫不留情地念出了他所在的大学以及班级，听得围观的人一阵啧舌。果然成绩好不代表人品也好啊！居然还和我的女儿是同一所大学，太丢人了！我都想让女儿转学了。诸如此类的话说的柳如烟根本抬不起头，只能用眼角的余光恶狠狠地瞪着我，然后很快就被带走了。此时我脑袋里再次传出机械的声响，恭喜宿主超额完成任务，现在发放任务奖励，请注意查收。脑海里的声音刚刚结束，银行就发来一条到账300万的短信，我还来不及喜悦，又是一串陌生的号码打过来。您好，请问是苏先生吗？我们收到了您的全款订单，一台保时捷718，请问您的地址是？我靠，奖励这么丰厚，哥这是要发达了呀！我勉强保持镇定报出了地址，让对方直接找一个离我最近的停车场等我，毕竟才不外露，做人还是低调点好。可没想到我刚跑到停车场，一道熟悉的清凉身影就扑了过来，我赶紧往后一退，给白木木气的柳眉倒数。你这什么意思啊？我看你应该25、26了吧？邋里邋遢不修边幅，穷成这样了还拿钱去喝酒，刚刚还好意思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指责我，双标狗！此话一出，小仙女们也是纷纷声援起来，就连男同胞们也怀疑我是欲擒故纵。我懒得解释，白眼一翻就转身走人。白木木顿时急了，立马追了上来，又假装脚下一滑，惊呼一声跌倒在地，一双大长腿就摆在我眼前。暗处的摄影师激动的连忙将镜头聚焦在我脸上，就等着拍下我即将露出的猥琐表情。然而我连瞄都没瞄这女人一眼，给她心态都搞崩了。怎么回事？这垃圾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他不是应该已经冲着我流口水了吗？就在这时，一个穿着制服的年轻男人小跑着走过来。苏先生对吧？您的爱车保时捷718已送到，请您核收一下。一片死寂后，直播间直接被一长串的感叹号罢了。我擦，这哥们儿居然是个富二代，这打扮还真是平易近人啊！是我狗眼看人低了。这小哥哥藏得可真够深的，仔细看长得也好像眉清目秀的，不知道有没有女朋友啊？看着这些评论，节目组的人也怂了，赶紧让白木木收敛一点，免得惹火了我这位公子哥，直接让他们天良王破。而白木木早已晶晶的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连忙换上一副梨花带雨的委屈模样。对不起啊，刚刚不小心把你给撞到了，你没事吧，小哥哥？呵呵哥，就静静的看你表演。我刚刚想了一下，突然觉得小哥哥你说的都是正能量的话，木木都明白了。可现在都这么晚了，我又身无分文，不知道小哥哥能不能帮人帮到底，带我找个地方住一晚上。你放心，等明天回学校我就把钱还给你。说着，他眼泪汪汪的看着我，一副梨花带雨我见犹怜的样子。直播间的男性观众瞬间炸开了锅，我服了，打扮成那个样子，还说这种暧昧不清的话，这不是钓鱼执法吗？你们不要乱说好不好？君子慎独，他要真是个好男人，还怕什么？可以，你在这等着，我很快就回来。哈哈，你们男的还有什么好说的？还以为是什么正人君子呢，到头来还不是狗改不了吃屎。哈哈，就知道没人能抵挡老娘的魅力。所有人都以为我是扛不住诱惑，节目组的人更是竖起大拇指。默默干得漂亮，一会儿千万要抓住机会，让他暴露出渣男的本性，必要的时候可以做出一些牺牲，这点我们节目组另付。观众朋友们，相信大家现在已经对那位先生有初步的认识了，当然我们也不能恶意揣测别人。接下来我会尽我所能向大家揭露这个男人内心最深处的一面。说到这里，他还露出了一个正义感十足的笑容，惹得直播间内的众人纷纷为他捏了一把汗。兄弟们啥也不说了，为这哥们默哀吧。你们男的什么意思？难道受害者不是木木吗？节目组的人一定要保证他的安全，呜，否则他下半辈子都被毁了啊！就在小仙女们隔空哭丧之时，远处终于传来了一阵脚步声。我漫步走了过
过来，身后跟着的正是刚才的那群保安大哥。警察叔叔就是他，他刚才纠缠我就算了，现在居然还追到停车场要我带他走，简直一点学生样都没有。这次你们必须要严查他。此话一出，白木木犹如见鬼般不可置信地看向我，观众们更是炸了。哈哈，这哥们真是没让我失望，柳家会转世，正能量熬老铁们。你们快看白木木，他那张脸青一阵白一阵的，哈哈，以为勾引成功了，结果人家直接举报了。我要是他都恨不得连夜移民去火星，太尴尬了。此时白木木也终于意识到，无数观众正在看着他丢脸丢到外太空，脸色顿时难看到了极致。然而我会就这么结束吗？呵呵，你一个在读大学生，喝酒打波还找陌生男人去开房，简直是不知羞耻。就是因为有你这样的人存在，导致多少无辜的女性被恶意揣测。你到底懂不懂什么叫自尊自爱？这么多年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就是还不快感谢这个大哥，今天你也就是碰到他了，要是别人早就把你塞进车里拉走，你的下半辈子就毁了。白木木被骂得抬不起头，只能一手捂着领口，一手拉着裙子盖住屁股，给我鞠躬道谢，实则心里都已经把我的祖宗18代问候了一遍。我当然看出他不怀好意，若不能一招绝杀，只怕会有更多兄弟受害。有了，你们学校到底是怎么一点门槛都没有，什么人都招啊？一点名校的样子都没有，传出去丢的可不止他一个人的脸。巡逻队的人点头哈腰，是您说的是，我们这就把他带回去严肃教育。说这几人就要上前控制住白木木，白木木急了，竟当众从内衣里抠出了学生证。我是医科大的学生，不归你们管，你们没有权利限制我的人身自由，少假惺惺了。要不是为了那几个工资，你们会管我？还真不是我们学校的。兄弟，你今天这事儿做真漂亮，是个爷们儿。这个世上还是好人多啊，好人会有好报的。兄弟，我们还有事就先走了。等等，你们不能走，我要告这个男的对我图谋不轨。我只是拒绝了美女校花前往酒店开房的请求，便遭到了数十亿小仙女的集体谴责，只因他们宣称男人都是大猪蹄子，让我不仅打破了他们的谎言，更是拿出豪车豪宅把他们都嫉妒疯了。深更半夜孤男寡女，你们凭什么相信他不会对我动手动脚的？说实话，姑娘，就你这打扮做派，我都怀疑你是老鸭家的亲戚了。比起担心你，我更担心这兄弟的清白。兄弟，你保重啊，我先走了。好嘞，大哥慢走。几人走后，白木木余光扫了一眼我的车，眼珠子瞬间一转。虽然这货确实不是个东西，但好歹算是有钱，天到手的话，衣服包包还不是让我买。哼哼，给本小姐花钱也算是她的福气了。小哥哥抱歉啊，是我误会你了，你真是个正直的人，我还蛮喜欢你的。白木木小鹿般的双眸含泪看向我，清纯可人的样子让人心都酥了。以往的男人都抵不住他这招，可我却依旧毫无反应，他只得加大火力。那个，我没有别的意思，只是现在真的好难受。你是个好人，一定不会伤害我的，能不能收留我一晚？哇，木木这演技牛啊，这哥们儿顶不住也情有可原啊。哼什么情有可原，就是纯纯渣男罢了。他要是敢对木木做什么，姐妹们一定作证，把他送进局子里去。弹幕正吵得不可开交之际，熟悉的机械声再次在我脑中响起。带他走，宿主即可获得省级渣男称号，并伴有霉运效果。拒绝他并且教育对方，宿主即可获得祥云雅舍别墅1套加摩托车1辆。这还用考虑？没地方住是吧？好啊，你等着。说着我就朝巡逻队离开的方向冲去。白木木只觉得一股火气直窜心头，烧得他脑袋疼。弹幕上则是一长串的666。哈哈，我真的会笑尬，白木木被整惨了吧？这哥们儿道心坚定，无被楷模啊！呵呵，什么道心坚定，分明就是冷血无情，人渣败类。木木赶紧揭穿他。白木木气得发昏，干脆也就不装了，冲上来一把抓住我胳膊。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冷漠无情？我一个弱女子，你就不担心我会出事吗？我真是呵呵了。我凭什么帮你？你这有手有脚的，还是个大学生，总想着别人帮忙和乞丐有什么区别？说错了，人家乞丐起码还要跪着给好心人磕头，你却只想占着要钱啊！真是整张宣纸画人头好大的一张脸。您的500平小别墅到账，哈哈爽！此时我已经懒得再和这小仙女废话，抬脚就要去看我的大别野，她却拦着死活不让我走。少来这套，不就是口袋没钱吗？瞧你这一身穷酸样，刚才那辆车子是你租来演戏的吧？又穷又抠，连同情心也没有，简直垃圾中的垃圾。对，开房的钱都拿不出来，这种冷漠又喜欢装逼的人就应该下地狱。眼看自己的支持者来了，白木木更加得意。哼哼，没话说了。世界终于清静了，我快步走向一旁的专用电梯，没想到这小仙女就跟打不死的小强一样，又跟着爬了上来。穷屌丝又装上了，也不睁开眼睛看看这是什么地方？祥云雅舍的专用电梯，你不会告诉我你在这儿也有房产吧？暗处的工作人员见状也嘿嘿直笑。这电梯是要用指纹活面部识别才能进去的，这小子免不得一顿胖揍啊！哈哈，等着社死吧！欢迎业主回家。门口的2个保安毕恭毕敬地将我迎了进去，我随意的点点头，伴随着电梯门重新合上，白木木摇着头后退几步，直接跌坐在了地上。这
他来真的，小丑竟是我自己。有钱又怎么样？没有同情心就是不行。这里的别墅我又不是没住过，谁稀罕啊？我一个女的都觉得三观炸裂，没有同情心叫渣男，有同情心叫中央空调，脑子有坑吧？女性基本盘被动，白木木有些慌了，连忙关掉麦克风，联系拍摄组的人。真是逗死人了，现在怎么办啊？我的形象都要被毁了，你们必须负责。别慌别慌，现在我们节目收视率已经上千万了，热度就是一切。放心，咱们的节目宗旨就是天底下就没有一个好男人。白木木这才满意，装出一副甜美的模样，又回到了摄像机前。朋友们，为了探查这位先生的真实身份，我们节目组正在努力中，大家浅期待。话没说完，导演就激动地把信息发给白木木。白木木定睛一看，顿时捂嘴做惊讶状。真是没想到啊，这位苏先生的身份竟然是苏城南，农村人，3流大学毕业，目前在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公司里做职员，工资少得可怜不说，还已经好几个月都没领到了。真服了，果然是诡计多端的穷男人，他怎么不去嘎啊？瞧他那穷酸样，他是在这里当佣人才有资格进去的吧？我算是看出来了，这纯是在钓鱼啊！小仙女们群情激愤。与此同时，我已经到家了，不得不说，豪宅就是豪宅，花园泳池、智能家电、360度全景天窗应有尽有。我扎扎实实的享受了1个小时，才想起来系统好像还送了一辆摩托车，于是赶紧下楼去看。楼下等得又冷又饿的拍摄组瞬间就高潮，哈哈，总算让我逮到你了吧？连身上的穷酸皮都不换，豪宅怎么可能是你的？我就说这小子是装的吧，看他浑身都湿漉漉的，刚刚一定是干了什么体力活，现在回去住桥洞了吧？哎呦，穷的跟什么似的，还装清高呢？节目组给点力揭穿他的真面目，让他上热搜。眼见群情激愤，节目组干脆360度实时传播此地监控，这已经不是违法还是犯罪。此时一个浑身名牌的年轻人也出现在镜头前，小仙女们直接就高潮了。这才是真正的富二代，你们瞧着吧，这穷屌丝马上就要点头哈腰了。镜头很快拍摄到富二代停在了一辆机车前，惊得根本合不拢嘴，想要上手摸又不敢，只能双手悬空近距离观察。我去，这是奥古斯塔啊，还是前几年问世的顶级限量款，全球只有5台，价值2000多万刀啊！什么法拉利、兰博基尼，在这台车面前就是个垃圾好吗？要我看啊，苏城跪着给台车擦灰都没那个资格。摄影师也忍不住把镜头推进，此时富二代凌晨正流着哈喇子疯狂拍照，见我走过来，顿时就不乐意了。你小子别挡着本公子拍照，要是碰歪了这辆奥古斯塔，嘎了你2腰子都赔不起。呵呵，被富二代对了吧？真是笑死人了，人前装的那么清高，背地里还不是跟狗一样。我要是他，头都得揣裤裆里。今天算你小子有福气，来帮本公子多拍几张帅照。我轻笑一声，随手给他拍了几张，才把手机递回去。不好意思，我有事情要出去一趟，等我回来之后你再拍吧。哈哈，笑死本公主了！这土包子知道车要是往哪儿插嘛就装逼，也不看看自己什么东西，等他在干什么。我只是骑了辆价值2个亿的摩托车，全网20亿小仙女就齐在网上咒我出车祸，只因我非但不肯接受他们的诱惑，为他们买包买房买车，还把钱都花在了自己身上，对他们推出来的美女校花更是不屑一顾。白了您嘞！大佬你好，大佬慢走，这是我的名片，求您收下。这一幕犹如一个耳光，狠狠抽在了直播间众人脸上。哥，我服了，我彻底服了，2000多万刀摩托就是不一样啊！方便问一下，家里缺不缺佣人吗？现在仔细一看，这个小哥哥好像还挺帅的哦。我早就想说了，这个小哥哥说的都对，很正直啊。那些屌丝根本就不一样，小哥哥求偶欲啊。刚刚那台车子应该很贵吧？那辆车可不是金钱能够衡量的东西，非要估个值的话，起步价2个亿。白木木瞬间倒吸一口凉气，回想起自己刚才的话，脸上火辣辣的，仿佛被人一连抽了几10个耳光。怪不得我之前明明已经使出了浑身解数，可他却毫不在乎。原来我在他面前根本不够看的。可是白木木眼神一亮，连忙切断了直播，冲着暗处的工作人员嚷嚷道：咱们不是已经调查出他的底细了吗？他一个底层穷屌丝，怎么可能拥有豪车豪宅？肯定是装的。木木说的不错，咱们的直播已经靠着他上热搜了，一定要揭开他的真面目。于是第2天，白木木再次出现在大众的视野。只见他 JK 制服小黑丝，瀑布长发双马尾，显得无比清纯可爱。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木木又来了，今天咱们争取一举撕破苏城神秘的面纱，为我加油吧！木木加油啊！就你今天这装扮，那渣男别当场流口水呀！哈哈哈！木木让那个渣男见识见识你的厉害，他富二代的身份一定是假的，到时候我们组团人肉他，让他社死。观众朋友们，插播一条内部信息，苏先生拥有的这辆豪车全球仅发售5台，只有1台发往了国内。虽然这台车的车主信息很少，但从他的年龄、住址和车牌号
号来看，绝不可能是苏城的。话音刚落，直播间的小仙女们瞬间沸腾了。我就知道诡计多端的穷屌丝，差点被他骗了。早就说了，这种爱装逼的，一看就知道不是什么有钱人。有钱人才不屑于装逼，而且对于感情都非常忠贞，哪像他啊，一看就是底层的臭老鼠、癞蛤蟆、渣男。气氛烘托到这儿，节目组的人也是信心满满，特地加了好几个机位，只为拍下我暴露出猥琐渣男的一幕，而我却对此毫不知情，一路风驰电掣回到了出租屋。2000万刀的车就是不一样，就连迎面吹过来的风里都有金钱的味道。出租所在的老小区设施很差，这更让观众们认定我就是个装富的穷屌丝。一时间，小仙女们欢呼雀跃，而白木木更是不屑地翻了个白眼。姐妹们，接下来看我的吧。小哥哥这么巧啊，居然在这里遇见你。挺巧的，你也住这附近。只有你这样的垃圾才会住垃圾小区，本仙女才不会住这种地方。不是啦，我就是路过。看来我们还挺有缘分的。说到这里，他面带羞涩的微微低下头。对了，昨天的事情很抱歉，给你添麻烦了。眼见着也到饭点了，要不我请你吃个饭吧？你能够醒悟就好，吃饭就不必了。我还有事，咱们改天再聊吧。那怎么行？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的。这女的到底是哪根筋不对啊？昨天要死要活的要跟我走，现在又要请我吃饭，她馋我身子馋疯了。行吧，我们就在周围找个苍蝇馆子吧。苍蝇馆子，果然不愧是恶心的下头男穷屌丝，不请你吃饭怎么能这么随便？我知道有一家餐厅非常好吃，而且价格也不贵，你不去就是瞧不起我。不必了吧？这男的可真会装啊，心里肯定早就迫不及待了吧？毕竟对于他们这种穷屌丝，有便宜不占王八蛋啊！答应对方让女生买单吃饭，并传达男女平等观念，您将获得500万奖励；拒绝对方，您将获得抠搜装逼男称号。哎呀，又是小钱钱，嗨嗨，既然你都那么说了，我就不客气了。面对500万的奖励，我当然是愉快地选择了前者，骑车载着白木木来到了一家法国餐厅。白木木接过服务员手上的菜单，看都没看我一眼，什么贵点什么，一口气点了10几种，还外带一瓶82年的红酒。暂时就这些吧，哈哈，等着哭吧，下头男。小仙女以为我是月入3000的穷鬼，在豪华餐厅里一口气点了几10万的套餐，以为这样就能让我被扒光裤衩离开餐厅，却没想到我在酒足饭饱后，擦擦嘴就来了一句：“美女愣着干啥？付款啊！”白木木一愣，差点以为自己听错了。直播间的小仙女们也是群情激愤。木木愿意跟他吃饭已经是他的荣幸了，让木木买单，他到底是怎么说得出口这句话的？好意思让女生请客吃饭，他还是个男人吗？见姐妹们都这么支持自己，白木木得意了。女生请客，男生买单，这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吗？你不会就连这点钱都给不起吧？就是要是吃不起，干嘛还来这儿啊？这点钱都给不起，还学人泡妹，真是秀死了！白木木闻言更加得意，哈哈，让你昨天整我，老娘可不是吃素的。小哥哥，大家都这么说了。我翻了个白眼，刚想说些什么，脑海中再次传来熟悉的声音：选择系统出发，买单您会获得绝世鸡贼男称号，拒绝则奖励300万以及豪宅1套。哈哈，天助我也，是你死乞白赖非要请我吃饭的，我拒绝了很多次。再说我是客人，这天下哪有叫客人买单的道理？可我是女孩子哈。呵呵，昨天你不还在跟我倡导什么男女平等吗？你请客我买单，这就是你所谓的男女平等。女士优先是为了照顾女性，不是让你抓住这个点让男人为你当牛做马的。这一连串的话说的小仙女脸色一阵红一阵白，餐厅的兄弟们却忍不住为我鼓起掌。白木木尴尬到不行，狠狠一跺脚，咬牙切齿的来了句：“我不管，反正今天这单你买也得买，不买也得买。”呵，我也不是给不起这顿饭钱，不就是几10万吗？但既然想着让我来买单，你还一口气点这么多东西，吃2口都给我剩下，你这是拿我当冤大头啊！说到这里，我站起身子，我看你不是改过自新了，你是故意找茬来的吧？我虽然不缺这几个钱，但是今天这单说什么我也不买。你说的请客，菜也是你点的，你自己看着办。说完，我直接转身就走，直播间直接炸了。是个爷们儿啊，兄弟，我支持了。装什么呀？不就是掏不出那几个钱吗？一点绅士风度都没有。我们女生答应出来吃饭就已经算是付出了好吗？难道这个单不应该他买？评论区吵得不可开交，白木木连忙3步并作2步追了上来，一把拉住我的胳膊。想逃单啊你！我停下脚步，感觉大耳瓜子已经蓄势待发，白木木却一脸怒气，理直气壮。一点绅士风度都没有，又小气又没品，你还好意思说我？突然间我觉得有些好笑。我有恩于你，你强拉着我吃饭，后面还要我买单，你是脑子被什么类人生物吃了吧？这话说的餐厅里一阵口哨声。这么漂亮的女生还学人家骗吃骗喝，真是丢死人了。要是我哪有脸留在这儿呀？就是这丫头脸皮真厚，请人家吃饭居然还让人家买单，真亏她想得出来。白木木此时都要被气炸，这2天的经历简直是他的职业生涯滑铁卢。我就是客气一下而已，你还当真了？我就没有见过你这么鸡贼的男人，你简直就是男人的耻辱，这辈子都别想找到女朋友。说到激动之处，白木木竟抬手就想当众给我一耳光，可惜我的反应比他更快，抓住他手腕就给他推了个屁股墩儿。不知悔改就罢了，
你还想打人？你一个女孩子大庭广众之下跟我的扯这么多，别人只会说你不会说我。再说谁请客谁买单，除非你妈当年生你的时候把人扔了，给胎盘养大了。否则你会不懂，还什么不尊重女性？你也不看看你自己什么样子，哪一点值得我尊重啊？恭喜宿主评分达到 S 级，系统奖励1000万以及一次抽奖机会。哈哈，哥就知道哥骂的有水平。白木木此时也不想再装，你以为你很不了不起啊？拽得跟258万似的，那辆破摩托还说不定是在哪儿偷的。这顿饭我请就我请呗，你这样的男的，多看1秒我都觉得恶心。暗处的拍摄组见状气得直拍大腿，主持人魏兰义愤填膺地对着镜头道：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相信大家已经明白苏成是个什么人，假装有钱人驾驶非法改装车辆，公共场合骂人，其行为简直令人发指。大家说这样的人我们能放过吗？只因我和女生吃饭没有选择主动买单，就被无良节目组认定成了装富，还鼓动网上的小仙女们来网暴我，就连男观众都嫌我丢了他们的脸。兄弟们赶紧找出这犊子，太丢脸了，得让他知道厉害。主持人魏兰见状满意不已，为了节目效果，干脆把我的所有资料上传到大屏幕上。偏偏这时突然弹出一个弹窗，祥云雅舍别墅房主已确定。苏成瞬间倒吸一口凉气，这怎么可能？话音未落，一位工作人员就气喘吁吁的匆忙跑来。导演台长，奥古斯塔的信息我们问过总部了，说苏成的那台车子是总部的老总送给苏成的。你确定？确定。什么情况？他真的是超级富豪，确定没有搞错吗？我麻了，刚刚我居然还嘲笑他，我配吗？小丑竟是我自己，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他看起来就是个屌丝而已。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多钱？一时间直播间都被挤爆了。主持人魏兰连忙调转方向道：没想到苏先生真是个超级富豪，但他为何行事如此出格？难道是有什么还没挖掘出来的隐情？人性不能只看表面啊！魏兰此话一出，被打脸的小仙女们连忙跟上。就是有钱又怎么样？能掩盖他的渣男行为吗？让木木买单，故意让木木出丑，呸，恶心！这种渣男，就算给我1000万，我也要考虑要不要和他在一起。嘴上骂得凶，直播间后台的私信却要爆了，清一色都是来要我的联系方式和住址的。与此同时，在发现我是一个隐形的超级富豪后，网友们对我的做法也展开了积极的讨论。大部分人都觉得我没啥问题，随即网络上出现了许多关于白木木故意勾引我以及铺张浪费的剪辑视频，节目组的名声都臭了。总导演刚醒过来就差点再晕过去。不可能，这个世界上绝对不可能有绝对的好男人，立刻召开紧急会议，无论如何都不能将招牌给砸了。另一边的白木木收到消息，气得咬牙切齿。苏成，你这个渣男王八蛋，有钱就了不起吗？老娘一定要征服你，到时候让你后悔都来不及。白木木一路悄悄尾随，我却根本懒得搭理。看着那快要赶上电话号码的一串数字，我简直要笑尬。1天半的时间赚了这么多钱，翻身农奴把歌唱了。对了，好像还有个抽奖活动，赶紧抽了试试。抽奖程序已启动，恭喜宿主抽中吃饭奖励饭店大奖，只需任意选定一家餐馆消费50万，即可获得饭店所有权。PS 消费后金额将会是被返还。我去吃饭，不仅不用给钱，还倒贴10倍给我，甚至连店都一起送给我。这他妈的是祖坟冒激光了吗？再这样下去，哥富可敌国也不是梦啊！我麻溜就准备去消费，这时旁边突然传来一道清脆的声音：“苏成是你吗？”我循声看去，只见一身姿丰盈、气质温婉的女子亭亭而立，眉宇之间的成熟韵味又给她增添了不少优雅端庄的知性骨。正是我的高中老师秦舒婷，也是我曾经的女神。秦老师你也在，真巧啊！是啊，没想到在这里碰见你。你现在怎么样？就那样吧，你呢？秦舒婷微微皱眉，眼中仿佛里结着仇怨的丁香花。爱家里安排我相亲，没想到被人当场拒绝了，说教师这个职业是3部曲的。有福之女不入无福之门。秦老师你这么好看又温柔，错过你是他的损失。你呀，还是和上学的时候一模一样。贫嘴。聊天中我俩都十分愉快，突然秦舒婷的肚子发出了咕噜噜的响声，她顿时脸颊微红，我赶紧打圆场道：我正准备找个地方吃饭，遇见也是缘分，我请老师吧。秦舒婷莞尔一笑，那我就不客气啦。我骑车载着秦舒婷一路狂飙，白木木赶紧驱车跟上。这个抠搜男肯定是要把这女的带到苍蝇馆子去吃饭，我都能想得到一会儿他生气的样子了，哈哈。等等他再去哪儿？我在市里唯一一家米其林3星餐厅前停下车，一群满身大牌的服务员赶紧上来服务。秦舒婷见我穿的普通，连忙阻拦道：要不还是换一下餐厅吧，感觉这里好贵呀，我们随便吃点东西就行。秦老师这是哪里的话？好不容易遇见你，我请客你随便吃，这不好吧？我觉得挺好的，走吧。请我吃饭就要去苍蝇馆子，请这个老女人就是高档场所啊！这狗男人！为了证明男人都是大猪蹄子，小仙女当着全网数十亿观众的面勾引我，让我给她付几10万的饭钱。可我非但不惯着她，还当着她的面和成熟女神聊得火热，直接把她气得半死。抠搜男负心汉，你不得好死！她那边无能狂怒，我这边却正和秦舒婷惬意地享受着美食。我亲手为她倒满美酒，惹得她花枝乱颤。苏成啊，看不出来你还蛮会照顾别人的吗？以后谁要是跟了你，睡觉都得孝贤。哈哈，老师谬赞了。
吃饱喝足，账单打出来正好50万，我面不改色直接刷卡，系统瞬间弹出检测到任务已完成，即刻起这家餐厅正式成为您名下产业。二爽，我美滋滋的继续带女神去潇洒，却不知我走后，节目组的人立刻就扑上来问消费。什么一顿饭吃了50万啊！气死我了！杀千刀的抠搜男，凭什么请别人吃这么贵的饭？这位小姐，刚才那位苏先生是我们餐厅的老板，请您注意点言辞。什么这家饭店是苏城的？你确定？这可是市里最好的餐厅，节目组的人全都吓尿了，直播间的小仙女们却瞬间炸了。餐厅是他的又怎么样？这不还是抠吗？可我说他怎么没对木木动心呢？原来他喜欢的是老女人啊，真是一朵千年难遇的奇葩啊！什么也不用说了，白木木你暂时滚吧，立即为苏城量身定制第2位女嘉宾。第二天一早，直播间就多了个肤白貌美的气质名媛。大家好，我叫陈婉，是接替木木新的街头测试员，也是一名私教老师。在我看来，这个苏先生的人品确实有待考量，之后我将会以专业的角度挖掘人性，大家敬请期待。这完全符合我审美的温婉气质，让直播间的兄弟们顿时扼腕叹息。完了，这次苏城肯定守不住了。爷青姐，与之相反，小仙女们则是欢呼雀跃。哈哈，节目组这次投其所好，我就不信这臭男人还能憋得住。可要是他忍不住动手怎么办？好紧张啊！看着密密麻麻的弹幕，陈婉嘴角暗暗勾起一抹邪笑。哈哈，这些蠢货还真信我是什么私教啊！苏城啊苏城，碰上我算你倒霉，老娘不把你骗得连裤衩子都不剩，就不姓陈。随即陈婉就开着辆绿博基尼找上了我，直播间的小仙女们纷纷赞叹起真富婆，却不知这车其实是陈婉从前男友那儿借来的。哈哈，效果不错嘛！早知道这样就该多陪他玩几次，我也好多借几天，让那些臭男人们看看老娘的本事。想到这儿，他立即打开车窗，斜靠在车门，捂着胸口呻吟起来。哎呦，救命啊！救救我！这柔软声音回荡在地下停车场里，充满了诱惑，引人无限遐想。我循声望去，只见他满头大汗，衣衫凌乱，胸前全是汗水，眼神却带着一些魅惑。这做派，这姐到底是不舒服，还是太舒服了呀？小哥帮帮我，我胃好疼啊！直播间的兄弟们见状嘶哈嘶哈叫起美女，我只觉得这女人奇怪。听过人叫，但是叫得这么浪的，还是头一回听到。嗨，我这儿还有点剩的包子，你要是不嫌弃的话就吃点，应该会好受些。哈哈哈，让美女吃剩饭，亏这哥们儿能想得出来，这是真一点邪念都没有啊！陈婉此时内心有无数句脏话在奔腾。救命啊！这都什么年代了，居然还有人打包饭菜，光是闻一闻就觉得恶心好吗？这臭男人脑子是被驴踢了吧？陈婉心里把我的祖宗18代问候了个遍，面上却只能装出一副勤俭温柔的样子。哇，看起来好好吃。他强忍着恶心吃了一些，最后实在吃不下了，干脆把剩下的往我面前一推。真好吃，我感觉现在已经好多了，谢谢你。还剩不少，你别浪费啊，多吃点吧。那行吧，这些就送给你了。说着，我主动帮忙打包。呵呵，还以为有多厉害呢，原来也不过如此吗？老娘稍微勾勾手指头就能迷得团团转。陈婉露出胜券在握的笑容，直播间的小仙女们更是得意非凡。哈哈，我就知道男人都没什么好东西。之前面对木木的时候，他百般拒绝，对熟女却殷勤的跟什么似的。这和舔狗有什么区别啊，家人们？依我看，他马上就要扛不住了。然而他们还没得意完，就见我拎着东西要开车走人，陈婉当场就愣住了。你等等。美女不用客气，刚刚那些东西都是我打包的，你多吃点，别浪费就行。哈哈，这都不为所动，这哥们儿真是无辈楷模，再是柳下惠啊，哈哈。后台的白木木见状，心里瞬间感觉好受多了。哈哈，连老娘都搞不定的男人，就凭你也想勾引成功，等着被整吧你。可陈婉毕竟是久经沙场的渣女，对付男人颇有2把刷子。只见她强忍住骂人的冲动，装出一副温柔娇弱的样子。哪里的话，要不是你，我恐怕要难受好久了。对了，我看你的车也挺不错的，要不要和我一起参加光轮好跑俱乐部的聚会啊？我带你一起玩。不聊，我还有别的事情。什么事都不如这事儿重要啊！里面的都是有钱人，家里有数不尽的资源，和他们一起玩，你得到的可不只是表面上的那些东西。不必了，这俱乐部我了解过，一群不思进取、吃喝玩乐的富二代，我和他们不是同一路人。陈婉顿时傻眼了，那样的资源在他眼里居然也只是一群酒囊饭袋。这个苏城果然有2把刷子，老娘一定要征服他。我想你可能是误会了，我们俱乐部的人士表面上是聚个餐玩一玩，实际上大家都是互相介绍生意，互帮互助的。做生意本身就是需要路子广，你说是不是？他这话倒是让我来了几分兴趣。行，那就去看看吧。哈哈，上钩了吧，苏哥，你先别急，这次聚会的名单早就定下来了，下次我全力通知你啊。说完，他就把我拉进了超跑群，我也没当回事，却不知这个群其实是节目组早就安排好的，只有2、3个人是他们花大价钱请来的俱乐部跟班，其余全是他们自己人。等到我一回家，陈婉就立刻撒娇让我发个新人红包，我轻笑一声，觉得也是，就随意发了个200的拼手气红包，没想到群里顿时炸了。实在没钱可以不发，这么点是想打发要饭的吗？这谁拉进来的？抠抠搜搜的踢了吧？这我可就忍不了了，发个红包本来也就是娱乐一下，意思意思而已。再说这些货钱少咋还抢得这么快？我撸起袖子就想教他们做人，一通电话却突然打了过来。陈哥，不是我说你，群里都是有身份的，你这200块钱也太小气了吧？
为了证明男人都是大猪蹄子，性感少妇先是装成纯洁淑女，故意对我投怀送抱，然后又自称有钱人要送我1万家产。哼哼，钱财加美貌，老娘就不信你能顶得住。那你觉得多少合适？以您这个身份，怎么说也要个10万吧。选择系统触发成功，同意您将获得最强冤大头称号，拒绝便指责对方，奖励2000万。这还用考虑？我手头上是有些小钱，可我又不傻，都不认识这些人，发那么多到底是你脑子有坑还是我脑子有坑？你当我冤大头呢？电话那头的陈婉脸上笑容瞬间僵硬，就为了10万块钱他就骂我，穷疯了吧这臭男人！哎呀，陈哥，我只是开个玩笑而已，你别往心里去啊。玩笑，双方都觉得好笑才叫玩笑，你觉得好笑吗？我就纳了闷了，进来个新人就得发10万，这群里到底是富二代还是要饭的？再说别说是富二代，就算是玉皇大帝哥也最多只发200，爱要不要？说完我直接挂断电话。陈婉被我骂得狗血淋头，却还得舔着脸凑上来邀请我参加明天的聚餐，我就没见过这样的奇葩。但看在他容易触发任务的份上，我还是点了头，却没想到他第2天一早就冲过来上了我的车。陈哥，我们去参加富二代聚会，这么穷酸不怕别人看不起吗？被保安拦了我可不管你。闻言我只想说一句，呵呵，比哥爬，我身上这一套加起来才6000，确实不是很贵，但衣服不过是几片遮羞布，难道戴上皇冠就是公主，披上袈裟就是佛祖了？仅凭我的穿衣打扮就不愿意和我接触，那我看那群富二代档次也没多高，根本没必要接触。陈婉顿时哑口无言。臭男人穿得让人丢脸就算了，嘴巴还挺会翻腾，你给我等着。陈婉脸上强挤出几分笑容，低声下气的给我一通道歉，我这才勉强跟着他来到俱乐部。这里豪车遍布，装修也豪华，群友们更是打扮得相当精致，开口闭口就是几10亿的生意。可我不知为何，总觉得他们举手投足之间相当不协调。正在我考虑要不要离开时，群主李薇薇却站了起来。我记得咱们俱乐部新来的都要请客吧？对，好久没有来新人了，我都差点忘了。就上帝花园怎么样？人均消费才5万，成哥不会舍不得吧？一群人跟着起哄，更有甚者直接站起来敲筷子。大家跟我一起喊请客请客请客。陈婉见状忍不住捂嘴直笑，故意大声道：陈哥才不会舍不得呢，楼下那辆奥古斯塔就是他的。说着用肩膀轻轻撞了我一下。陈哥，你说是不是？此话一出，在场之人更是一阵起哄。兄弟，那奥古斯塔真是你的，那么有钱了，你请客不过分吧？小苏啊，钱就是要用来花的，进入咱们这个圈子，对你这种人可以说是受益一生了，千万别再像群里一样那么抠了。一群人越说越热闹，陈婉顿时得意地看向我，哈哈，我就不信你不要面子，等着裤衩都被我扒光吧。我冷笑一声，大耳瓜子已蓄势待发，熟悉的机械声却再次响起。选择系统触发成功，同意上次评分累积将会截止，拒绝有机会获得价值30亿豪华大酒店一座。哈哈，果然跟着奇葩奖励多，还让我请客，你们配吗？一句话在场所有人都愣住了，尤其是陈婉，那脸真是被打得啪啪响。你什么意思呀？规矩就是规矩，我又不是特意针对你。是啊，陈哥，你刚接触我们这一类圈子，不了解也很正常，我们大家都是这样玩的，等再有新人来了也会这样请你的，放心，不会让你吃亏。我冷冷环顾一周，最后将目光落在陈婉的身上。陈婉，我对你很失望啊，先是搞擦边故意勾引我，然后又是让我发红包，又是让我请客，数额动辄几十几百万，你是不是觉得我很好骗啊？陈婉脸色大变。陈哥，我没有，你误会我了。是不是误会你自己心里清楚？你觉得我像个冤大头？呵呵，这么大个人了，还装名媛当捞女，站着要钱一点也不觉得自己丢脸，还挺光荣的是吧？陈婉一张老脸被打得啪啪响，周围几个人连忙上前安慰她，群主李薇薇更是眉头紧皱。苏成，你怎么说话呢？要不是婉婉好心，就凭你能有机会和我们接触。其他人闻言也纷纷跟着附和。就是你这种抠搜呀，我们能带着你玩，就算是你家祖坟炸了，哥动不动几10上百亿的生意，会骗你那点小钱。我算是看出来了，这家伙根本不是什么有钱人，楼下那台车肯定是租的，真正的有钱人还会在乎这点小钱。众人你一言我一语，骂得越发难听，哥当场就笑了。动不动几10上百亿的生意，怎么还会为了几万块斤斤计较呢？就你们这样的还谈得来生意？一群仗着家里白吃白喝的酒囊饭袋罢了。陈婉闻言气得直掐人中，以前他只需要勾勾手指头，男人就得乖乖掏钱，我却当着这么多人的面不给他面子，他什么时候受过这种委屈啊？苏成，你说话未免也太难听了吧？就没有考虑过后果吗？就是也不照照镜子看看自己是什么品种的癞蛤蟆，也敢跟我们斗？其他人立刻附和着大骂起来。我冷笑一声，火力全开。你们以为自己是个什么好东西？拿着爹妈的钱在外面乱玩的啃老族，还想让我当冤大头？也不想想爹妈打拼创业有多不容易，伸手要钱还不嫌丢脸的臭苍蝇，还跟你们结交？除非老子脑袋被驴给踢了。说完我直接转身走人，这群臭苍蝇却气疯了。给本少爷站住，给你脸了是吧？看本少爷不把你屎打出来。又穷又抠还爱装，兄弟们揍他！哎呀，丢死人了！陈婉直接追了出来，今天说什么也要他当着众人的面道歉，否则老娘就不姓陈。林少。站在我旁边的正是祥云雅舍的那个富二代凌晨，他瞬间收起愤怒的表情，强挤出一个笑来。凌晨看都懒得看一眼，只是殷勤地对我嘘寒问暖。
此时李微微也追了出来，见到凌晨也吓得倒吸了一口凉气。林哥怎么在这儿啊？我不能出现在这儿吗？不是，我不是那个意思。这凌晨可是正儿八经的富二代，光轮俱乐部的成员之一，李微微这些人给他提鞋都不配。你们什么情况？林哥，我们组织了一个聚会，早给您留好位置了。是啊，林哥，我们和苏城闹着玩呢。对了，上次您给的资源我赚了不少，特地准备了一些小礼物，您赏脸看看。就是别搭理那个抠搜男，那扣会又穷又爱装，跟他站一起简直拉低你的档次。您赶紧来谢谢。只因我不愿和刚认识的贾明媛前往酒店开房，数十亿小仙女们就集体在网上嘲笑我不行，贾明媛更是劝我不行就别治了，省下的钱先拿几百万给她的姐妹们发个红包。没想到下一秒她就被人踹飞出去老远。谁这么缺德？林少，您这是干什么？凌晨连看都懒得看他一眼。成哥，别为这些东西影响心情。今天我们俱乐部在楼上聚会，您赏脸来看看。我无可不可的点了点头。果然顶层又是一个世界，花园草坪停机坪，10几个厨师、服务员，还有穿着泳装的美女服侍在一旁。至于那些交谈的人，则是低调中散发着一种从内而外的贵气。对味了，这才是真正的有钱人嘛！凌晨满面笑容的站在我身边。这位是我之前提起过的苏城苏先生，我有幸和他住在同一个别墅区，楼下停车场里那辆奥古斯塔就是他的。一听这话，在场之人无不惊叹。哎呀，刚才看到那辆车我就想认识车主了，没想到今天运气真好，幸会。别中了，车只是小爱好罢了。哈哈，成哥你未免也太谦虚了吧？那车可是限量版中的限量版啊！要是我恐怕早供起来了，哪还舍得开呀？就是，早知道您来，我就不把我那小破车开来了。少皮啊，我们这些靠家里混日子和您这样的富一代实在是比不了。就是那辆奥古斯塔，能不能请您带我兜一下？我做梦都能笑醒啊！哈哈，哪里，我不过只是运气好罢了。不嫌弃的话，大家以后常接触。至于那奥古斯塔，喜欢的话可以拿去开几天。我大方的将钥匙放在了桌子上，众人吓得连连摆手。这可不敢啊！钥匙碰坏了，我都得抽自己一个大褂子。就是这种宝贝，过个眼瘾就差不多了。成哥俺不配。哈哈，这就是顶级富豪的威力，哥真是祖坟炸了，才能认识这么一位大佬。成哥跟你介绍一下哈，这位是齐万奇哥，家里做房地产的；这位是李哥，家里做钢铁的。这些人大多都是顶级豪门的富二代，虽然年纪不大，心气高，但绝不是那种为了点小钱就起哄打人的。我跟他们谈的那叫一个投机，很快就被拉进了内部群。要来新人啦，小红包不成敬意。我去5000，这红包总额得超过5万了吧？我的红包也来了，新人节好啊！就这么几分钟，光红包我就抢了20多万。不过我也不是缺钱的人，干脆就全都发回去了。然而群里却没有一个人点。新人进群，老成员随便发点红包是老规矩了。成哥，这些钱你就收着吧。就是啊，以后有成哥你发红包的时候，那我就不客气了。成哥，刚才你怎么跟那帮人在一起？他们怎么了？他们就是一群打肿脸充胖子的骗子，每次搁进咱们俱乐部就打着幌子在外面招摇撞骗，尤其是走廊那2个女的，你知道他们是什么来路吗？什么来路？还能什么来路？老女呗。直播间的导演闻言脸色瞬间就绿了，而接下来的一幕则是让他差点昏过去。哎呀，公子对不起，我脚滑了。他得意的挺胸抬头，可下一秒就笑不出来了。哟，这不是陈婉吗？怎么实在没钱花出来做兼职了？这一嗓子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陈婉心里一惊，低头就想走。凌晨哪会给他这机会，直接挡住了去路。干嘛着急走啊？留下来喝一杯呗。说着，他朝我笑道。成哥看见了吧？这女的我之前见过好几次，有个不靠谱的哥们儿开玩笑，让家里司机装富去钓她，没想到这女的1秒上当，哎呦玩的那个花呀！等司机把她踹了，她更是哭得死去活来的，没想到现在又出来勾搭人了。陈婉脸色一白，你诽谤，我没有。呵呵，诽谤，我可有视频幕，想看吗？陈婉倒吸一口凉气，捂着脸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直播间的观众们见状彻底炸了。兄弟，什么视频？介意不说话。警告你们这些男人造谣犯法，现在有很多 AI 换脸的片，谁知道是不是真的？就是男人最会造谣了，大家别被他们给带了节奏啊！陈婉此时也反应了过来，之前他确实勾搭上个豪车富二代，可他能当着几十亿观众的面认了吗？那人明明就出手阔绰，怎么可能是什么下贱的司机？他们肯定是诈我的。你们这是污蔑，我根本没有做这种事情，3分钟之内给我道歉，否则我就告你们。在场的人，你看看我，我看看你，顿时发出一阵哄笑。陈婉脸色发青，行，不道歉是吧？我现在就报警。不必求锤得锤，我马上就把证据给你。说着，他低头摆弄了2下手机。没多久，一个西装革履的男人就走了进来。陈婉一见他，直接就趴地上去了。他居然真的只是个司机，这怎么可能？小张，你看看，认识他吗？他要我熟啊，大腿根上有颗痣。陈婉好悬眉，直接撅过去，逗得一群富二代拍着腿哄堂大笑。直播间的兄弟们更是要笑尬了。刚刚说造谣的别走啊，这就是你嘴里的真民怨好女孩，哈哈，脸疼不疼啊？此时凌晨也懒得再废话了。刚才在下面就拉着苏哥想捞他的钱，现在又装服务员把衣服弄湿，哎呦，这点小伎俩当我们看不出来啊？捞金捞到你这种程度也是没水了。陈婉闻言气得差点断气，冷掐人中好不容易才缓了过来。你什么意思呀？我承认为了钱我确实有些冲动，可是我已经改过自新，一样是好女孩。选择系统触发成功，赞同他的说法，系统扣除100万；不赞同并言语教育系统奖励10万。老规矩，我立刻制冷起来。就你可别侮辱好女孩了，人家可不像你。
一会儿勾搭这个，一会儿勾搭那个，是个男人就能跟你好？你这心好是没病，有病你就是危害社会小的法。这可戳了某些小仙女的肺管子。不过就是谈的对象多了点嘛，这男的说话怎么这么难听？还有那群富二代，玩的一个比一个花，还好意思说婉婉。婉别怕，用法律的武器来保护自己，高嘎这群臭男人。对此评论区的兄弟们只有一句：哎呦，急了！果然被石头砸到的狗是第一个叫的。面对如此争执，主持人魏兰立刻出声：家人们，我们高薪聘请坐拥好几家上市公司的女强人甄明媛，居然被这位苏先生喷成这样，实在是令人哑然啊！由此看来，这位苏先生自己恐怕也……魏格林导播好了，那个陈婉他居然是个假名媛。无良导演宣称所有男人都是大猪蹄子，可我却偏偏不上他的当，气得他弄来成熟名媛约我开房，非要让我身败名裂不可。没想到我反手就挖出了名媛的捞女黑料，让他当着数十亿网友的面丢尽了脸。不可能！导演你没事吧？我真没骗你啊！那个陈婉钓过好几个70、80岁的富豪，几年前还因为爬上一个珠宝富商的床，被人家老婆扒了衣服当街暴打，这还有照片呢。别说了，骗子这个骗子啊！马上把陈婉给我撤下来，封杀他，全网封杀他！此时评论区的兄弟们早已笑翻了天，笑死这女的捞金被发现，假体都被打出来了。评论区某些女的还洗泥，苏城喷得好啊！净找这些乱七八糟的女人，节目组到底是干什么吃的？故意钓鱼执法吸引热度是吧？导演被这满屏弹幕气得肺都要炸了，魏兰也尴尬的跟吃了苍蝇一样，一想到自己刚才信誓旦旦的样子，就觉得脸被打得啪啪响。可就算如此，他还是得强忍着内心的羞耻感，向公众道歉。刚才我们核实了陈婉的身份，确实有些不妥，我们节目组将会立即进行整改。这里我在全体人员向大家道个歉了。这90度鞠躬的样子，我瞅着怎么有点像隔壁小日子过得挺不错的呢。与此同时，陈婉已经被数十亿观众骂得无地自容，屁滚尿流的火速溜了。凌晨长叹一口气，也不知道现在的女人到底是怎么了，为了钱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我也觉得唏嘘，这陈婉本身长得不错，家里也算有点钱，干点什么不好非要去买，这不就完球了？行了，不提他了。成哥一起去玩保龄球啊！我叫了几个是焦家的妹子，都是干干净净的好女孩，给你介绍一下。这不好吧？有什么不好的？走了。果然不久后，一群年轻阳光的妹子便被自家司机送到了俱乐部门口。她们大多穿的清新利落，并不奢华，但骨子里那股书卷之气却格外惹人心动。成哥还没女朋友吧？那我可得好好再向你介绍介绍这个妹妹。说完，他便看向一旁的马尾女孩，只见她柳眉杏目，皮肤白得发光，笑得也是温婉可人。这位你叫吉雅就好，她家里是4国混血，是做珠宝和园林设计的，人也不错，就是有些腼腆。这么长时间还没谈过对象呢，你俩接触。这样干净可爱的女孩，一瞬间我不由得有些心动。你好，我叫苏成，很高兴认识你。我也是，听说你也住在祥云雅舍，欢迎你来参加我们的聚会。这是我的荣幸。对了，要不要坐我的车？此言一出，众人连连发出嘘声。成哥，我也没开车，你怎么不考虑我呢？去，有没有点眼力见啊？你们这不是全球限量版的奥古斯塔吗？我听我爸爸说，就是普通的价格都炒到6亿了，你这可是限量版中的限量版，好羡慕啊！也就那样吧。坐稳了，我一马当先，身后豪车呼啸，很快就来到了全市最豪华的高尔夫球场。那真是金碧辉煌，美女遍地，我心里震惊的一批，面上始终是一副风轻云淡的样子。身处如此豪华的场所，居然还能如此镇定，不愧是成哥啊！我当年第一次来都要被吓尿了。成哥，你不知道这块地皮那叫一个贵啊，把我们在场几个人都卖一遍差不多。要不是几个领导临时取消预约，我们还来不了呢。哎呀，也就30个亿而已，跟刚才那金沙大酒店比起来就是个屁。刚我们去的根本就不是顶层，人家真正的最顶层其实是一个私人空中高尔夫球场，好爆了好吗？